大家好，我是老田。刚才田厂给我发了一段视频，我给大家看一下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依依，这是我家姐姐橘大家好，我是子。橘子。现在我们已经在湖南了，爸爸呢？因为工作的问题，在外婆家的时候已经回广州了。现在我想对爸爸说一些话。我觉得，我想对爸爸说，你要少抽点烟，少喝点酒，这样对身体好一点。早睡点觉，不要看手机。上次我和姐姐给他500块钱，不够的话再给他一点。爸爸大概什么时候回来呢？大概10月份、11月份吧。哎，那我就希望爸爸早点回来吧。想了是吧？大概就这些了。哎，反正就祝爸爸，身体健康，工作顺利。快快乐乐。也希望爸爸早点回来。回来的时候，我要跟爸爸说更多的话。现在没说的了。我要每天跟爸爸视频通话。好。看来两个女儿还是挺关心我一个人在广州的生活，怕我没钱花，让我少喝点酒，少抽点烟，早点睡觉。而我呢，大概还要2个月才能回老家跟他们团聚。是这样的，我是想把我的社保交满10年以后，我再回老家去，老家继续交社保。我现在社保还差2个月就要满10年了，大概到9月份左右就可以回去了。还有网友就是问我，我说你们回去的话，怎么不把2个小孩带到你们县城里面去上学？其实之前我也考虑过这个问题，我也想把他们带到县城里面去上学，但是我后来综合考虑了一下，我还是选择去我们镇上上学。因为是这样的，我跟大家说一下，就是去我们县城里面上学，你不是说你想去就去的，它是有条件的。第一，你在县城里面要不有房产；第二，你要不去租一套学区房。租学区房的话，那租金就比较贵；房产的话，我在县城里面是没有的。所以说，在那边上学也不是说你想去上就上，而我是这么想的。像我们在广州待了那么多年，回老家的话也是从头开始。去我们县城的话，我们人生地不熟，很难在那边扎稳脚跟，在那边生活也会比较困难。而我们选择回我们镇上的话，你像我们镇上离我老家也近，对吧？平时你不去，我父母干点农活啊，对吧？自己在家里种点菜啊，这些都可以的。最主要的就是那边有熟人，到时候回去的话，可以去打一点零工，先把这个生活啊维持下去。等我以后在老家扎稳脚跟了，我再想着带他们去更好的地方去，比如县城啊，去市里啊都可以的。像我们现在回去的首要目的，就是要把这个生活维持下去。如果你生活都不能维持下去，谈别的说实话不是扯淡，对吧？等我以后真的有能力了，你去哪里都可以。所以我是这么想的。我相信每个父母都希望自己的小孩能过上好的生活，接受更好的教育水平，但是也要根据实际情况出发，对吧？有多大的能力干多大的事，等我以后有能力了，我再让他们去过更好的生活，接受更好的教育。现在我们主要的目的，像刚才我说的，就是要让生活维持下去。你说如果生活都没保障的话，一切都是空谈，那就说对不对？所以说事情就是这样的事情。其实我也想了很多，我们回镇上也是真的是我们唯一的选择，没有办法。我相信我两个女儿也能理解我。今天视频就是跟大家讲一下这些事情，希望大家理解。好了，拜拜。